关心地方大小事，散播在地正能量。大家好，我是侯孟凯，欢迎您继续回来收看希望好所在，希望好所在。我们常讲说，我们节目从这个前年的年初开播以来到现在，已经快两年多的时间了，真的时间过得非常的快。孟凯每个礼拜在空中跟各位所有的好朋友来相见哦，感到非常的开心。而且更重要的是，因为每一集的来宾都会来这边畅所欲言，知无不言，言无不尽。有些时候孟凯都很自豪的说，哇，我们这样子持续把在地的能量跟在地的人事物给发掘出来，真的是发掘不完呢。而且呢，越发掘会越感到说，我们在地原来有那么多旺盛的生命力，就是因为有很多热情洋溢的人持续的来努力。好，所以呢，欢迎您这个礼拜呢一样就是来跟我们锁定我们希望好所在的节目，共同来了解我们地方有什么样的特色跟好玩好吃好逛好看的地方，大家一起来咯。好，这一集的节目呢一样非常的精彩，我们请到一个重量级的来宾哦。等一下我们摄影棚拉这个摄影机在转画面的时候，就可以看到我们桌上摆满了这一些大家不要想说这叫做仙人掌哦。如果说你只讲它仙人掌，就有点点这个大家就觉得说你没有那么的内行啦。其实正确的名称来讲，它叫多肉植物。但是会不会跟孟凯一样好奇，为什么叫做多肉植物呢？我们今天特别为您邀请到这个是卤肉饭啊，咖喱制成卤肉饭哦。这是我们跟韩国 Air Magic 的这个农场有合作的这个独家授权的一个在淡水多肉植物农场，这是我们 Charles 杨老板来到我们节目现场。你好，嗨，大家好，孟凯跟节目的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我们看到这是韩国 Air Magic 多肉农场哦，是您的这个，然后你自称是卤肉饭，是对不对？对，嗯，因为这个因缘机会就是应该是说从小开始去讲起，就是说。因为我小时候家里是住三芝这边，那因为家里从小是从商，从祖父那一代他们就是做碾米厂，然后跟商店杂货店，到爷爷到爸爸这一代都是这样一味的传承下来。那从小我就是喜欢玩这些大自然的这些动物植物。那在高中的时候国中的时候考完以后，联考考完想要去读农工，那家里就会觉得说做农夫有什么出息啊，要去读书，然后要做别的东西，然后就放弃了这个想法。而且再加上自己家里本身没有农地，所以说也只能说默默就乖乖听家里安排去读其他的学校的一个课程这样。那后来在读完书毕业退伍以后，进入了到社会工作，然后也到了巨大集团，就是捷安特 Giant 的那个基金会，自己执行化基金会去工作。那在那边也工作了十多年。那在一个偶然的机会之下，就是因为养獒犬认识了一个台湾的多肉的名人，他也是玩多肉这个植物三十几年的一个时间。那他自己也教种配出了很多新的品种的多肉植物，在那个国际的那个植物学大会上面有登录的一个 ICN 的一个组织做一个登录的一个品种。那一开始我是觉得说多肉植物就是大家都知道说就仙人掌或者是石莲花可以吃的，对，那也没什么特殊也没什么特色的东西可以玩。然后后来去到他为了种那个多肉植物啊，从台北搬到清境去，因为我问他说为什么要住到这么远，他说因为多肉植物他喜欢温差跟阳光的一个差异才会有它的特色出来。然后他就为了多肉植物搬到清境去住，举家就迁到清境去住。然后去看了他的农场以后，我发现哇，怎么那么多种的一个多肉植物，真的是超乎我意外的那个想到的，就是说就只有仙人掌跟石莲花这样的一个模式。那后来我就看完以后就开始回来趴文啊，做研究去了解说，现在国内外的一些文献跟一些资料来去研究，我发现到他其实是品种大概有多达到30000多种，还持续在增加中，因为。很多的在玩这个育种跟深比较深入的一些玩家，他就会用 A 花 B 花去做交种交配的一个模式，产生一个新的一个品种。那在这个前提之下，是我还没有接触这多肉植物的时候，我就想说这个东西怎么那么多那么神奇，那我就开始那个大哥就开始送我一些多肉植物来种，然后种不到一个礼拜全部死光啊。
然后这不是应该很好中的吗？对啊，然后就很打击信心。然后那时候我这个人就是处女座，而且又是很龟毛，又很不认输的那种心态。我就想，好吧，你这样既然死掉，我就继续买，去市场买很多那个花市买很多多肉回来种。然后也又跟他讲，他又寄了一些多肉下来给我种，然后就开始一直研究。然后也因为他的教导跟他的指导，我慢慢的了解很多的照顾方式。原来多肉植物它就是因为本身它就是在沙漠地带的一个植物嘛，所以说它是在一个严苛的条件环境之下，它需要赶快蓄水储备它的能量，可以供给它生命的来源。所以说它在雨季的时候大量的吸水，然后繁衍下一代，然后到旱季的时候，它可以用它蓄水的那个叶面来供给它的生命的所求。那也是象征了一个，就像人在不同的环境怎么去做一个自我的一个挑战跟一个生存的之道。那就在这样一个阶段，我就慢慢碰，然后也因为种的多肉植物后，开始自己在2013年5月5号的时候就开始成立了个 FB 的分享。那那时候 FB 还没有像现在那么流行，那以前刚开始做的时候，就少数的几只小猫在那边跟你按赞，跟你互动。那有玩多肉就开始进来跟你互动，然后没有玩多肉，他觉得这个花很漂亮，是什么东西，就开始在聊。聊来聊之间，就开始有人说：“你为什么有这个品种？这个品种是某某知名的育种家大哥的多肉。”然后我就知道说：“原来这个大哥是在多肉界是这么有名的。”然后真的是入到宝山，不知道这个是宝。然后后来就开始很密切跟他接洽说：“因为现在工作收入很低，而且一定要找个副业来做一下。”然后而且这个植物跟动物又是我最有兴趣、有热忱的一个东西。那我就开始跟他讲，他说可以啊，因为你常出国，而且又有机会碰到外面那么多的一些不一样的东西，那你可以去看国外有好的东西，其实在哪一些国家什么什么都有产这些东西。那我就开始搜寻，然后就从网络开始想说自己种，然后也可以分享给肉友，就开始找国内的一些进口商，然后开始跟他们买货来种来卖。那当初还没有开始卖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怎么买回来，可能买10颗死掉5颗，都根本不太容易照顾，良率不高。对，然后再加上拿到东西，我们一开始以为这个植物就是这样，因为回来进口都是没有根，因为它不能带根，就是带土进来，因为它是需要检疫的，需要经过农委会的一个进口检疫的一个部分，所以回来的植物都是已经快死掉枯萎的感觉。后来我发现到它的生命力很强，就算它今天你把它拔起来不种，放了1年半年，它还是存活着。只要有空气中有湿度，它就够了。那因为这样的一个机缘之下，我就开始跟进口商开始在进货，然后种，然后种的漂亮以后开始卖，开始分享给我一些社团的肉友，然后就因为这样这样慢慢起来。后来过了差不多1年半年左右的时候，就发现到说，这个市场怎么我们今天跟他买了10块钱来讲，为什么他隔天他卖了9块、5块这样在卖？因为他有存货压力，还有一些譬如说。这个东西植株它没有地方种，不是像很多人说有温室，有一些场所可以种植，它是等于是进口来卖给你们，它就再下一批货这样的一个方式。那后来我就觉得说，每次拿到品质，再加上我们很多的一些同好的一些好朋友，他们也有在大量的种植在贩售，然后我们就在讨论说，为什么这个品质那么差，我们一定要受限于它，然后就开始。就有业者说，那你跟那个大哥很熟，你有很多管道可以拿到很好的多肉，那为什么你不去进口一些来卖？那后来我们就在一个因缘机会之下，认识到现在这个韩国 Air Magic 老板的那个堂弟，然后就刚好很碰巧，刚好是我同学，他说，你怎么也在种多肉啊？这个东西韩国很多我说真的吗？我就眼睛一亮，就说真的吗？那你可以帮我找吗？他说好，我请我韩国先生。帮你找，他现在是韩国人，他台湾人加韩国人，然后就因为这样的一个启动之下，就开始进口这个韩国多肉。刚开始的时候什么都不懂，进口商也不可能跟你讲说怎么进口怎么作业，就误打误撞让自己碰了满头包，摸索学习，然后碰了满头包，然后就开始我就在这个同时，我就一直在研究说到底什么样的多肉植物才会具有特色跟一个特殊性。然后就去搜寻到了一个，原来 Air Magic 这个农场它是有它的一个典故的一个历史由来。因为当初我
穿插一下，就是介绍这个艾尔农场这个老板的一个想法，因为他在2003年的时候，他们是两个兄弟，艾尔的老板普先生跟普大哥跟普二哥两个兄弟，他们是出生于农家，因为韩国大家也知道说，在十几二十年前的时候，它是一个很比台湾还没有那么进步的一个国家，也是务农为主，而且有冬天会下雪很冷。那他务农的一个家族，然后他就是生活收入都很薄弱。然后在2003年的时候，他那时候就开了一间便利商店，然后跟太太两个在经营，生了小朋友。然后有一天，因为他太太很严重的那个异位性皮肤炎的一个状况，然后就在有一天在家里就看了一个电视节目报道说，有一种空气植物可以净化空气中的一些成分，然后改善这个异位性皮肤炎的一些状况。他们两个夫妻就很热忱的赶快去买了，去搜寻，去找了很多当地韩国农场，去找了很多这个植物来回来买回来家里种，想说看可不可以有什么改善。就过了不久，真的很神奇的，就是改变了他的异位性皮肤炎的一个状况。然后他就跟先生讨论说，既然这个植物这么有魔法，这么神奇，那我们来改卖这个植物怎么样？然后就因为这样的因缘机会，就是 Air Magic 就是一个空气魔法的一个名字，所以才叫 Air Magic。对，然后 Air 的名字就是这样来的。然后来了以后，刚好那时候，老板的弟弟那个普二哥，他是韩国高丽大学毕业的一个高材生，数学那个数学统计的相关科系。那刚好也厌倦了那种大企业的工作，回家待业当无业游民一段时间了。然后哥哥就找他说，那不然我们来一起来经营这个植物的贩售。那在15、16年前，那时候网络还没有那么发达的时候，他们就很大胆的尝试用网络的行销网店的方式去做植物的贩售啊。然后就这样慢慢在家里的公寓里面种起这些花，卖这些花，然后开始慢慢的有赚到一点钱，会发现到这个市场是可以做的。然后他二哥他就是又很深入的那种很不断的上进求学的一个心态，就是又开始很深入的去多做这个植物的研究。然后在一个偶然之约机会之下，他又去遇到了一个 ICN 的那个植物学会的一个瑞士代表。这个代表帮了他很多，教了他很多的一些有关于多肉植物的一些常识、基因学跟一个遗传学，还有相关的植物的一些配种跟交种的一个模式。然后他花了2、3年的时间就开始在做这些方面的专业。然后那时候因为两个兄弟也赚了一点点钱，就开始在韩国租了地盖了温室，开始做这个多肉植物的研究跟贩售跟收集这个品种。所以二哥他就是在这一段时间开始收集很多品种，自己做交配交种，然后产生出了很多的新品种。那因为这样的关系，在2011年的时候，他就开始在做新品种的发表贩售，然后就引起很多人的注意。因为当时韩国它也不是多肉植物的一个生产地，然后它也是要靠很多包含荷兰、南非各个国家去输出到韩国去做一个新品种的引进。那因为韩国它气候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的日夜温差大，然后再加上它的气候干燥，很适合多肉植物的一个生长。对，那他就在这个因缘机会跟环境的一个地利之下，他就去做了一个这一方面的尝试，就觉得说这个是一个很有可瞻、很有远瞻的一个业别，然后他就想说这个可以长期做，他就开始投入这样研究。那在2011年开始就已经陆续有做了很多的新品种出来，那刚开始出来的时候也没人要买，也想说这个都是韩国自己的，搞不好没有什么都一样，因为大家看起来多肉植物感觉都一样，长得很像。那当它长到成株长大以后，形态颜色不一样的时候，就引起到人家的注意。所以它在2011开始到2017这段时间，因为这样的交种的技术在慢慢的在韩国当地传播开来了，所以变成韩国有100多家的多肉农场，它就是相报，互相大家都互相报合力在那里，大家都去开始跟他买那种新的品种做一个繁殖跟贩售的一个亮点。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慢慢的造成国外一些业者的曝光跟一些国际行销上面的一些人去注意到了，然后就开始
2015的时候，那时候刚好也开始整个多肉开始流行，对，那国外很多人知道，也相继的去跟他要拿了钱要去跟他买他的新品种，然后就改变了原本韩国要从各国去进口新品种到转移到他那边，从输入国变输出国，对，然后他变成有%，他研究出来的60%的品种都是几乎都是散发在整个韩国各地在做繁殖销售，然后也因为这样的关系，他在那几年单单输出到日本不再到中国的输出的营业额就将高达快3亿多的台币，是在短短的几年。是 Charles， 我们想说拉回来就是，那你现在从2015算是跟他们合作，是，那就是代理。两个部分先请教。第一，多肉植物现在您目前摆出来这一些都是真的很特别，是打破我们的想象。我们想象本来就是绿色的啊，什么仙人掌就这个感觉，可是有红有绿有蓝有紫，蛮特别的。是哦，那是不是可以稍微帮我们介绍？那另外就是多肉植物，它确实就像你刚刚讲的，它真的有像有一些人上班族会讲说，就摆在电脑前面吸收辐射线啦，什么，确实有这个功效吧？应该这样讲好了，这是各个业别它有一个促销跟一个行销的一个手法跟一个方式，或许它真的有这个一个功效，但是有没有我们不知道，因为我们没有去做一个进一步，不是主要的目的啦，对吧？但是最主要还是贩售是行为。那在后来我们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也去摸索到它的一个特殊性的时候，我就开始一直要搜寻它的东西，然后进口它的东西来卖，因为我觉得台湾大家都卖一样的东西，有什么特殊？而且在我们的台湾也没有办法像它这样的一个地利的环境去做好这么多一个品种的一个种植。那我就觉得说，既然我们没有办法去突破这个陷阱，我们为何不常把这些品种引进回来台湾，让大家去繁殖，让大家去分享这个种这个多肉的一个快乐跟一个不一样？那也因为它的环境的温差跟它的干燥，造就着它时间季节到的时候，它就会有这个五颜六色出来。那同样的，我们当时也是觉得说，台湾不可能种出这种颜色。可是事实上，我透过这一段时间跟他的磨合跟建立的信任度以后，他教导我很多的一个种植方式跟一个养育的方式跟照料的方式，我发现到在台湾我也是可以种出一样跟他一样甚至比他更漂亮的颜色跟形态出来。那这证实了就是说，其实国外做得到，我们也可以做得到。对，不是说因为今天我们台湾潮湿就一定没办法做得到。那当初会选择在我们淡水山上租这个地盖温室做这个植物的一个转运跟种植的原因，也因为它的温差的效果跟一个风的一个通风性。那刚开始也是很多挫折，那就在这个过程慢慢的去摸索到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念以后，老板再加上老板他来台湾帮我们做一个分析跟分享一些经验，那也因为我们的努力，他看到他就是说，台湾很多的业者在进口大陆的韩国的多肉植物，因为韩国的多肉植物它已经仅次于人参的出口所以说它的生产值是非常高的。那我就在想说，为什么我们台湾不行把自己种出漂亮的东西跟繁殖出来的东西往国外推广？结果我去研究的结果是因为大家在商言商的一个商业竞争的模式，让大家会觉得去一味的跟随，一味的去模仿去 copy， 然后就会造成这个东西不是像很多的东西有专利权，它很容易繁殖，它可能一个叶子拔起来放下去没多久，它就可以长出一大颗了。那我就会一直去研究这植物的一个生态状况，就是怎么种植让我们的消费者有信心，然后又可以让它成为我们在地的一个特色东西。所以我在淡水在做的时候，我也去做了市场研究，我发现到我们整个淡水地区甚至整个大台北地区专门卖多肉植物这个人这的业别跟店家几乎都没有那我一开始在5、6年前开始在投入这个种植跟研究的时候，我就发现到这个状况的时候，就说好，我的希望梦想就是做这个农业的一个东西。因为我常常跟大家讲说，跟人相处是最辛苦的，跟动物植物相处是最快乐最幸福的，单纯又你对他好他就回馈给你。对，那我就想说，我既然要圆这个梦，我也是很犹豫很久才想说好，我就辞掉工作专心做这个创业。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开始也是很经过家里很多人的革命干嘛，就觉得这个东西为什么
可以有办法可以让你生活吗？有可以让你可以这样赚到钱吗？嗯、我说赚钱是其实，但是你要过生活的过程跟一个每一个时刻的一个点滴是很重要的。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我接触了多植物以后，开始我觉得它真的有它的特色跟它的美的地方。当它生长季节，它呈现出来给你的形态、颜色，会依照一年四季有所不一样的变化。哦，那夏天的时候可能它休眠期，它就会变绿。嗯，那后来也因为这样的关系，知道说哦，原来多肉植物不是只有石莲花，也有这种属于这种天章类的东西。它像这个有的就像一颗像苦瓜一样。对，其实我们来看一下啊、哦，这个叫做苦瓜天章。对，哦，哎、欸，这看起来就是很苦瓜的感觉。对，哦，对，看起来其实很漂亮，每一个都很有特色。哎，对不起，像这个它看起来很像，我可以讲玫瑰吗？是莲花的感觉，莲花的形态，对不对？对，它是初景，这个叫做玉蝶景。对，所以其实，哎、欸，我请教 Charles， 你那边现在有多少品种？以我这一段时间累积到现在为止，大概有将近快两三千种。两三千啊？对。那等于是每一个都有一个名称喽？对。那你几乎都，因为我刚一拿起来你就马上就叫出名字，所以其实你几乎都知道它在什么类别。是因为基本上我们 AirMagic 的农场，我们跟他合作的关系、嗯、也是因为我这样的合作帮他做行销，对，也让他在国际增加很多的曝光的机会、嗯、所以说我这边一旦只要发表出什么样 Air 的新的品种的时候，是日本然后美加跟南美新加坡、嗯、还有甚至中国大陆就会注意到我们的网站，对，然后就开始要去 Air 农场找这个东西。哦，所以说其实我跟 Air 的合作模式是有点像，因为农夫他老板也讲他是农夫，他不会行销，他只是安安静静的做他的东西、嗯、能卖他就卖，然后他每年可以创造出将近300到600种的新品种。 OK， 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他就算他这些品种他没有卖到国外去，他也是卖给韩国当地去做繁殖销售、嗯，那因为他们有基本的国外的消费客群、嗯、就会来批货来整个买回去。那很多人都不知道这些东西都其实是 Air 的作品。那因为我们的认识以后进去做一个宣传，让他增加很多曝光，然后也让大家知道说这个东西是我们 Air 农场的东西、嗯、才开始慢慢的增加了太多的一个出口，等于是我们来推波助澜。哎、欸，其实多肉植物真的是很五花八门，还有这个像一颗圆球，来，对不起，这一个、欸、很特别、哦，那鸽子蛋，这叫鸽子蛋，它也是一个多肉植物。对啊，好特别哦！你看，就是像一颗，它长了八年，它长八年才那么大。对 ，OK， 所以它当它出生小颗的时候，一颗可能就几十块、几一百块。对，可它越因为它经过要经过那么多年，很不容易，因为它会经过这个夏天，有时候很容易死掉。哦，太热是，然后也是会染菌、哦。多肉植物也怕太热。它其实不怕热，但是它是怕闷、嗯，因为台湾潮湿、哦，是，然后就会造成它会染菌死掉，嗯，所以它要长到这么大是很难的机会，所以越大它越老越贵，嗯，那不管它是景天或是那种翻新科或是这种毛兔，这个就像它的耳朵，就像兔子叶子，就像兔子耳朵会有毛，嗯，那这种所有的五花八门的多肉，它都是多肉的一个小部分、嗯，那我们台湾的 AirMagic 淡水这边是以我们 Air 的这种景天科为主，就是莲花型的。哦、那但这个莲花型每一年有那么多的新品种，我每次每个月，因为我每个月都要到韩国10到15天，嗯、在农场那边做新品种的一个，等于是来回一半在韩国，一半在台湾。那就是把这个跟老板把这个名字学名跟中英文韩文的名字定下来、嗯、，OK， 然后我们就开始在我们的那个专业上面做分享，嗯，然后就让其他世界各国知道这个东西。是，那有一些的品种，它生产出来、交种出来的东西可能很少量，嗯，我就把它全部引进回台湾，嗯，然后只有台湾有，哦，然后就有一些国外业者也会来找我台湾要买这个品种，嗯哼，那他因为他去韩国买不到了嘛，对，那在因为这样的一个过程之中，让我们体会到说其实。我们如果能够在我们在地有这一些特色的东西的时候，其实它可以替我们加分很多。嗯，因为很多人还不知道说，甚至我们的消费者，对，大部分都是全省的一个消费族群、嗯。那以在地的消费者其实可能很少，甚至我常常还在想说，这个消费者明明住淡水、住三芝，他可能还搞不清楚我们这个东西在我们这边、哦，原来在这边，然后绕了。才知道原来是在台湾，然后他譬如说他去跟其他的业者买了这个东西以后、嗯、
实际上也是从我们这边淡水寄出去以后，再从那边再寄回来给他。了解。那我就觉得有时候觉得很可爱，因为这种东西其实我不见得说一定要把它做得很大或是很有名，因为毕竟这个东西它是一个有生命的一个艺术品，它也是大自然的一个创作。是。所以我就会觉得说，我今天把它照顾好，让我的消费者种的有信心，他就自然而然就会来找我们。是 ，Charles， 真的非常感谢了。我想这个卤肉饭，如果说你有兴趣多肉食物的话，真的上网来搜寻啊，脸书或是这个 Google 都可以搜寻得到，然后你就知道这个是精致农业，真的是最顶级的农业，在这边一环啦哈，也是我们淡水真的那么多的品种，原来就是在我们这边。是真的，节目时间的关系没有办法多谈，但是如果说你有兴趣，都可以上网来搜寻喽。感谢我们今天 Charles， 感谢杨老板来到现场，我们希望好所在，下礼拜同一时间再会喽，感谢，拜拜，谢谢。